嗨，大家好，我是 Emil。在开始今天的影片之前，我想先恭喜各位经过戏院的朋友们，我们一起在2023年见证了宫崎骏这位动画大师的新作品。还没看过的朋友，我也强烈推荐你近期找个时间去看看。理由跟这部电影好不好看其实没有太大的关系，而是宫崎骏今年已经高龄82岁。虽然听说他已经开始下一部长片的准备，但我觉得我们都要做好每一部作品都可能是最后一部的心理准备。能在2023年在电影院看到宫崎骏的新作品这件事本身就已经很不可思议。所以即使你觉得你会一头雾水的走出戏院，我还是强烈推荐你进戏院参与这个名为宫崎骏的传奇旅程。今天这部影片我会含剧透的讨论我在这部电影里看到的东西。如果要我说这部电影是好看还是难看，我觉得蛮好看的。而且如果你对宫崎骏这个人有点了解的话，整部电影的核心思想其实不会太难懂。以下的分析及心得都是来自我第一手的观影体验，我没有去看任何其他的解析或讨论。我在这边也想先建议还没看过电影的观众，我觉得进去戏院就不用想太多，不用想说我一定要看懂，要把什么神秘数字记下来，还有去猜什么角色说过的话象征什么之类的，只要用心体会电影带给你的感受就好了。我认为这部电影日本原本的片名“你想活出怎样的人生”其实还是比较适合。我没有看过原作小说，实际上电影内容应该跟小说也没什么关联，但我觉得这部电影其实是功劳有点算是在回顾自己的一生，以高龄之姿向自己及观众提出你想活出怎样的人生这个问题。接下来我会按照我印象中的剧情顺序逐一讲解我的心得及理解，都会有剧透哦。首先从剧情的一些设定很明显可以看出来，主角真人的家庭环境就是取自宫老本人的自身经验，而剧情提到的战争当然也是指二战。应该多数人都知道宫老其实一直都是站在反战的立场在创作，这点我放在影片尾端会再讲到。剧情里真人的妈妈久子在疑似空袭的大火中丧生，之后父亲圣一与母亲的妹妹夏子再婚，成为了真人的继母。虽然真人对夏子毕恭毕敬的，不过其实一些桥段可以看出来，他一开始当然是对这件事显得排斥，像是去关心害喜的夏子时，态度就很敷衍。还有被问夏子跟他的关系，他都说是父亲喜欢的人。大家应该记得真人在转学第一天跟人起冲突，回家路上有拿石头砸自己的头。在电影结尾，真人承认了那是自己的恶意。这里的恶意，我个人认为是真人内心认为现在的生活糟透了，他想用让自己受伤的方式表现出这个事实，并想把错怪罪给父亲及继母。接着苍鹭这个角色，我个人认为应该没什么隐喻，就是一个比较工具性的角色，让主角有个伙伴，并促进剧情起承转合而已。其实很多奇幻设定，我觉得大家都不用太认真，想要找出一个象征的事物。即使真的有，我觉得那也不一定是我们必须看懂的东西。进入下层世界之后，真人第一个遇到的角色是年轻版的雾子阿姨。为什么真人会知道她名字是雾子，我其实没有很清楚，应该是前面现实世界的某个细节有解释。我自己是透过衣服颜色跟造型发现她是那个爱抽烟的婆婆。其实前面七婆婆出现的场景蛮明显有让这位婆婆比较容易被记住，像是走路都走在最后一个，还有爱抽香烟之类的。接着雾子阿姨带真人回家的部分就出现了很多细节，像是有很多不能碰的七婆婆木雕、神秘白色生物哇啦哇啦。我觉得这边很多细节设定真的就不用太深究，有兴趣的话大家再自己找找有没有哪位大神分析。我倒是觉得这边很多桥段都在致敬吉卜力过去的一些作品。这段比较让我印象深刻的反而是那只濒死的老鹈鹕说的话，大家有可能已经忘了。剧情里真人问他为何要吃哇啦哇啦，他大致上是说他们一族一直都想往上飞，飞回原本世界，结果都失败了。之后后继的子子孙孙就都适应了放弃往上飞，变得安安稳稳的在下层世界讨生活。这边的鹈鹕一族，我觉得应该有个针对性的讽刺主体，可能可以往他们吃哇啦哇啦这件事，还有哇啦哇啦会投胎这个方向去思考。这可能代表鹈鹕一族是暗指某种会对人类下一代有负面影响的存在，但我不清楚具体的对象是谁，就不乱猜了。不过这里的桥段倒是隐含了一个社会学概念，叫做再生产。
这个词多数时候是用来批判资本主义社会，但比较广泛一点的意思大概是说，我们的社会生活其实很多观念或习惯一开始都不是固定的，但是随着社会发展，有些规则习俗会被确立下来，这可能是基于某种意图，不管是来自权威、政府或是人民共同建立的道德价值观，而在社会不断繁衍的过程，这些规则及习俗会一直反复延续下去，人们会不停地复制这些观念给后继者，直到最后，即使现在活着的一代都已经不清楚这些规则习俗最初制定的原因，我们还是毫不质疑地将这些规则习俗视为理所当然，这就是再生产。而剧中的老鹈鹕说的鹈鹕一族就蛮精准地呈现了这个概念。新的一代鹈鹕已经理所当然地不再往上飞了。回到剧情，苍鹭与真人接着一起去找夏子，接着真人遇到火美，并且我们会在此时透过火的元素，还有他说夏子是他的妹妹，得知火美应该就是真人的妈妈九子，只是不知道为什么年纪跟真人看起来差不多。紧接着就是真人与夏子在产房见面，这边应该是我整部戏最问号的地方。我的直觉告诉我，产房禁忌这些元素应该很明显有所指涉，而且有可能还蛮重要的，但我真的没有看懂。如果有人有想法，欢迎留言分享。故事最后的段落出现了塔主，也就是真人的曾舅公这个角色，还有鹦鹉大王。先讲鹦鹉大王这个角色，应该蛮明显是在讽刺军国主义，包含他的穿着，还有重视上对下关系、礼仪等等。故事最后，他企图弄出一个稳定的积木塔，失败之后直接砍烂积木跟桌子。我觉得更是象征在宫崎骏眼中，军国主义的理想是很傲慢且英雄主义的。这点我觉得倒没有什么争议或模糊的空间。就如同影片开头说的，宫崎骏生活在战争时代，他对于战争本身及带来的一切非常反感，也认为日本不应该修宪重新成立军队。从这些方面就可以看出他对军国主义分子是非常痛恨。再来是塔主，这部分会有比较多跟现实世界有关的分析，我觉得也是整部电影的核心思想之一。应该很多人都会认为塔主是在指涉宫崎骏自己，但我觉得宫老的立场是有点掺杂在真人及塔主之间。为什么会这样说呢？宫老大学读的是政治经济学，也很关注社会，会走入动画产业是他的兴趣。但我想他本质上还是一个很想打造理想社会的有为青年，所以他选择的道路是用创作试图为世界做点什么。而如今他已经差不多是塔主这个年龄的身份了。现实中的宫老应该跟塔主一样迫切希望有个人能够继承他的志业，然而现实社会中目前看起来并没有人能够继承宫老及吉卜力的招牌，虽然某程度来说可能他自己标准也蛮高的。其实塔主在剧中对于继承也是有要求的，就是要能分辨积木是否具有恶意。这里的积木指的当然就是建立起塔的类似初衷或本意的成分。如果像鹦鹉大王这种不但分辨不出积木善恶，甚至只想展现出自己有能力盖起积木塔的人，积木塔是盖不起来的。更不用提最后鹦鹉大王是直接摧毁了塔。我当下看到这边真的觉得超级讽刺。但与此同时，我觉得他心里某部分的想法应该也是体现在真人身上。他让真人拒绝塔主的邀请，或许是宫老自己认为，即使现实世界是很残酷的，充满杀戮的，只要能够像真人一样认清自己，并且勇于在这个残酷的世界做个善良的人，那么或许下层世界这样安稳和平的地方即将不复存在了也没关系。这边其实让我还蛮感慨的，基本上看到这里大概就可以知道底层世界其实应该是在暗指吉卜力。一直以来吉卜力的存在其实给大家的印象都是美好的奇幻世界，并带给我们一些反思。当然宫老其实在各个作品里也都有隐约表现出吉卜力内部其实没那么美好，包含《苍鹭与少年》这部也是。宫老大概也很清楚自己未来还能用创作为世界做贡献的机会不多了，以这方面来说，塔主这个角色应该充分体现了宫老的想法，但同时他应该也抱持着对真人的想法的认同，认为以后就算没有吉卜力的存在，后续的新生代也能在这个残酷的世界用自己的方式活下去。这次的《苍鹭与少年》如果真的成为他最后一部作品，我觉得也是很美好的句点了。相信宫老也是抱持着这样的想法在做这部电影。电影最后一段，下层世界崩塌，几人准备回到各自的世界，
这时候观众就能理解，下层世界其实算是一个时空交合的地方，真人及夏子要回到属于他们的世界，火美及雾子阿姨也要回到他们自己的世界。真人在离别前向火美说了，如果回去就会被大火烧死，但火美回答说回去了就能生下真人，这是很棒的事情。这边也是我觉得全片最感动的地方，把现实世界的凄美展现得淋漓尽致。最后讲个题外话，他们离开下层世界时，苍鹭有说，之后他们会逐渐淡忘下层世界的事。这应该也是为什么影片一开始雾子婆婆看起来对下层世界一无所知，而九子应该也不记得自己小时候在下层世界遇过自己的儿子。以上大概就是我对《苍鹭与少年》的分析，还是要说一下，这都是我个人的看法，你真的不需要被我说服。但你如果有某些地方认同我分析的，那也很感谢。我自己是还蛮喜欢这部作品，感觉宫老真的把很多他想表达的，甚至他自身都托付给了这部作品。所以即使中间的冒险对我来说是有点无聊，我在理解这部作品想传达什么的过程中，还是很感动。有时候我会觉得宫老这个人是有点顽固的老头，常常批评后进跟业界，对动画的表现方式也有自己的坚持跟看法。有时候也会因为政治立场被日本国内一些人批评。可是不得不说，宫老真的是一个赌上理想跟人生在创作的，光是这点就让人肃然起敬。虽然我觉得以《苍鹭与少年》作为宫崎骏与吉卜力的结尾已经非常完美，但如果还能再看到新作品，当然也很棒。不知道各位看完这部电影之后有什么想法，还有想活出怎么样的人生？欢迎在底下留言分享。喜欢这部影片的话，欢迎订阅我及按赞这部影片，给我一些支持。我是 Amy， 我们下次见，拜拜。